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合角公式跟差角公式。好，那1至4呢，这个是标榜的说三角函数最多公式的一个单元，就在1至4。在这里面的公式呢，有人说有30几个了，我也不知道有几个。可是我要告诉你，在这一个单元里面，它的证明只有一个，就真的只有一个，它比1至3还少，它只要证明一个就好。而且这里的技巧它是依照1至3，我们在教余弦定理的时候，我们有教了一个证明方式，叫做架坐标。好，叫做架坐标。好，所以我们接下来进来1至4和差角公式。那其实和差角公式它是一个无心插柳跑出来的一个结果。为什么？它就像乘法公式一样，我本来只是想要算乘法分配率 ，a 加 b 乘以 a 加 b， 结果我在乘的过程中不小心发现 a 加 b 的平方很漂亮，叫 a 比加 2b 加 b， 所以大家默默的把这种结果把它记下来，变成叫做乘法公式。好，那余弦定那个差角公式跟合角公式它其实也是一个现象，那它慢慢的去观察它。好，那它这个现象呢，它是借用我们在1至3里面，我们开始教了一个东西，叫做极坐标转成直角坐标。那我们就希望把它架成坐标。好，那也就是说，我们希望制造一个巧妙的模型，观察它里面的一些现象。那我们要架的这个模型呢，我们先在 x 轴、y 轴上画一个圆。这个牌子的规律不好，你知道吗？它好像刀子一样，它刮下去，好恐怖，你要注意。很尖嘞，太恐怖了。啊？不知道这个规律是什么恐怖？就这样吧。对，这样比较好。好，我们在这个 x 轴、y 轴上画一个圆那这个圆呢，我们让它特殊一点，叫做单位圆。也就是它半径等于1。好，那我们希望在上面呢找到2个点，而这2个点呢，极坐标呢，我给你。一个呢，因为它们都在圆上，所以它们到原点的距离都是1。那一个叫做阿尔法，一个叫做贝塔。一个阿尔法角，一个贝塔角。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为了方便观察，所以我们先定出一个东西叫做阿尔法大于贝塔。好，那我决定要把这2个给画出来。那这个阿尔法有多大呢？我们就大概画一下就比它大就好。好，那这个就是阿尔法角。好，那另外一个呢叫贝塔，贝塔就在这里，这个这边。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在制造这个模型的过程中呢，我们发现了有一个角度产生了，那个角度呢，就是我们现在要讨论的这个角度，叫做阿尔法减贝塔。所以我们制造出一个模型，在这个模型里面衬托出阿尔法减贝塔这个角度，就这样而已。好，这样这边有问题？有没有问题哦？好，那衬托出来之后呢，我们想要写什么？我们想要去希望借由这个模型来讨论阿尔法减贝塔的三角函数。跟阿尔法角度的三角函数跟贝塔角度的三角函数有没有关联性 ？OK， 这样懂吗？所以我们在做一个模型，从这个模型里面去导出它跟黄色这个角度跟绿色这个角度的三角函数有没有办法去结合？所以我们要用阿尔法减贝塔的三角函数，利用阿尔法跟贝塔的三角函数去呈现出来。好，那要呈现的时候，那我们画了这个图，那我们就要把这个图形里面看得到的一些现象写出来。好，那其中有一个现象就是。这个线段长度的平方刚好可以用 cos 阿尔法减贝塔的余弦定理去呈现出来。好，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得到一个结果，这个叫做 AB 的平方，其实是可以用余弦定理阿尔法减贝塔这个余弦定理去写出来，而这个写法叫做1平加1平，因为这2个边都是单位圆，就1平加1平，减掉2乘以1乘以1，乘上 cos 阿尔法减贝塔。好，这个我们的主角就呈现了。好，那 AB 呢，平方那个线段的 AB 呢，它就是一个桥梁，它让这个事情产生出来，跑出来了。好，那这个时候跑出来了，那老师那它有什么现象？好，那就要 AB 平方，它还有另外一个写法，那个写法就是，那就是2个点的距离嘛。那2个点的距离的话，我们讲好像有学过距离公式嘛，那我们就把它写距离公式。可是要写距离公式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从极坐标写距离公式。所
所以你要先把 A、B 这两个点的基坐标先转换成直角坐标。所以这个转换我们前面有学过了，叫做 r cos 阿法跟 r cos r sin 阿法。那 r 是1嘛，所以就是 cos 阿法后点 sin 阿法。那贝塔呢？B 的角度呢是贝塔，那半径也是1，所以它的直角坐标是 cos 贝塔后点 sin 贝塔。所以你 AB 长度的平方用余弦写，然后我现在也可以用什么？我也可以用距离公式来写。而距离公式呢，我有只得到两个点的坐标，所以距离呢怎么算 ？x 坐标减 x 坐标平方加上 y 坐标减 y 坐标平方。好，它可能要开根号，但是你平方了，所以就不用开根号。OK， 到这边为止。好，所以我们得到那个 AB 平方可以这样子写，也可以这样子写。好，那这样两个写法呢，我们就开始要把它打开嘛。所以打开好，那这个叫做上式，这个叫做下式。应该写左右了，可是这样写太长，所以我们写上式跟下式好。那上式呢，我们已经可以帮它做一个整理，叫做2减掉2 cos 阿法这边了，等于好。那下式我也把它打开，我们现在从上式等于下式这两个不同的呈现方式呢，去把那个什么cos阿法减贝塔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呈现方式，把它写出来。所以这里要把它打开的时候呢，我们不用慢慢打开，我们有点技巧。你也学过乘法公式嘛 ？a 减 b 括号平方就是 a 平加 b 平减 2ab。那 c 减掉 d 的平方的话，就是 c 平加 d 平减掉2cd 嘛。那我们发现前面这个平加后面这个平等多少？cos平方阿法加上sin平方阿法等于1嘛。同学怎么开始又人记下来了？大家回答。OK， 那cos贝塔的平方加上sin贝塔平方等于多少？第一很好写。大家不要有气无气，有气，有什么？有气无神的，对啊，但我很伤心的。你舍得让数学老师伤心吗？可恶啊！默默的不吭声，舍得，我舍得吗？就花了，以后不主持了，舍不得哦。来看看，这里出来会有减2 sin cos 嘛，所以这里我把它写在这里了，因为2 sin 阿法 sin 贝塔。OK， 好，那这个时候呢，你会发现这里减2，那这里有2，这里有2项，这里是不是有一个负2？这里是不是有一个负2？这里有一个负2，我可以怎么样约掉？所以最后我得到的结论，那个结论就是左式叫做cos阿法减贝塔，右式呢除掉，所以得到cos阿法cos贝塔加sin阿法sin贝塔。OK。第一个插角公式出现，唯一一个证明结束，就这样而已。好，这样可以，就是唯一的证明了。所以要看也只有这一个地方要看而已。自己看一下。所以先把这个证明的过程呢，自己录完影片在77页重点这个地方。那这是唯一一个证明，所以请你一定要会，务必要会，因为我如果要考这个公式，我也只会考这个公式的证明，其他的不会用。老师，那sin阿法加贝塔那个都是从它代换角度转过来的，用角度的转换就把它换过来。好，所以这个图啊，就是为了解释这个公式、这个现象做出来的模型。好，那这个模型没有问题，好，那这个结论就 OK。好，所以我们在143里面在教你余弦定理，为什么还要教到第3种证明方式架坐标？其实就是说，我们在三角函数里面有很多现象呢，我们要证明它的过程呢很难。那我们不如把它图形化，也就是把它坐标化，那你可能就会比较好说明它。OK， 不要忘记做完。好，那我们来验证一下我们的公式对还是错。如果对差标，我的验证方法很简单，找
找一个我们很喜欢跑的角度，但是又不好算的角度，好，那就用 cos 15度。cos 15度有同学有背好了，可是有的同学还会背错了，为什么？因为他常常会背跟 cos 75度、跟 sin 15度、跟 sin 75度背错，啊，所以这是一个很容易背错的角度。好，但是我们今天学了这个东西之后呢，我们发现15度那个角度其实是有两个角度相减出来，那我就会知道那两个角度是比较好算的角度，也就是我们比较喜欢算的第一个叫做60度减掉多少？45度。那当然也有同学说，老师15度也不用这样子算啊，我可以用什么？45度去减掉谁？30度。好，所以我们来用这两个来验证一下。如果 cos 15度，我把它想成这一个，跟想成这一个。求一下，那我来带公式。因为他说 cos 两个角度相减，就会等于两个 cos 两个角度的 cos 值相乘，加上两个什么角度的 sin 值相乘。那我们就来算一下，老师，那按照公式来讲，这个东西就是 cos 60，cos 40。好，这里有一个要小心哦，因为如果你用背的话，常常会让变号变错。你看到这里减，你觉得这里好像写减，可是实际上这里是加 sin 60，sin 40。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时候就你一只有没有把它记熟？那60度那时候2分之根号3嘛，那这是2分之根号2嘛。那有时候我们可以根号2分之一，那可是现在为了让我们方便相乘，所以我让它分母都是2，2分之根号3乘以2分之根号2，你觉得就是4分之多少？根号3乘根号2就是根号6，所以前面根号4分之根号6，加后面这个叫做2分之根号3乘上，我是不是要写错？啊，这里写错，cos 60度，不要背错哦。好，重来一下，cos 60度是多少？2分之一。乘上这2分之根号2，所以得到多少？2分之根号2，4分之根号2。啊，这是2分之根号3乘以2分之根号2，这个才是4，对，这样问题。啊，所以背出来的答案能够跟我们以前背的246很像。啊，因为你cos 15度是比较大的，因为cos是一个减函数嘛，所以15度比较大，所以这样加的。好，那我们在背的时候，我们背的方法是背2、4、6根号，因为它是比较大，所以加。我现在只把它对掉 ，OK 吗？好，那下面这个呢？老师，那我这样子算会对吗？好，我们试试看。你是 cos 加 sin， 好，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这叫做2分之根号2乘以2分之根号3，出来有没有4分之根号6？有啊，加。这2分之根号2乘以2分之1，有，根号2，4分之根号2，没错。所以我们验证了我们的公式是对的。好，到这个问题。好，所以呢，它就可以帮助你算一些那个什么角度啊，用两个你比较熟悉的角度去看出另外一个角度。那它的功能不是只有这个啦，我们只是来验证一下我们这个东西有没有错，没有错。好，好像没有错了。好，那我们学了这个，那你说老师，那其他三角函数怎么办？就开始换啊。好，所以怎么换呢？我现在就要讲怎么换。好，所以我们可以翻到下一页，范例1。范例1就是告诉你说，你怎么样从这一个证明的推导出其他三角函数的和差角公式。好，那个推导的过程，其实它只不过就叫做代换代号，把代号换成别的代号。就好像我今天问你，你会 a 加 b 括号平方，那请问一下，你会不会 c 加 d 括号平方？会啊，你只是把 a 改成 c，b 改成 d 嘛。那请问一下，你 a 加 b 括号平方你会，那你可不可以写成 a 加上负 b 括号平方？可以啊。那为什么你要改成负 b？ 因为这样你就变成 a 加上负 b 就是 a 减 b 括号平方，所以就可以从这个可以从这个把代号换掉之后，跑出另外一个呈现方式。所以我们现在要呈现另外一种方式，叫做阿法加贝塔。如果你现在心中有想法，想要写 cos 阿法加贝塔，那请问一下，就是把现在黄色的这个贝塔改成什么？负贝塔。好，你会说老师，贝塔等于负贝塔，那贝塔等于0呢？对，没错。可是我现在这个叫做黄色的贝塔改成橘色的负贝塔，这可以接受吗？好，那这样子写法之后呢，你看到的现象就是。本来 cos 括号阿法减，那个黄色的贝塔，我现在改成负贝塔，
就这样改而已。那后面呢？cos阿法、cos贝塔、sin阿法、sin贝塔，只要讲到贝塔的，都改成负贝塔。sin阿法、sin贝塔。就这样子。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它这些负号呢，把它处理一下。处理一下之后，你就会看到它就变成 cos 括号阿法负的正加贝塔，你就背出一个新的公式。老师真的，阿法减贝塔应该变阿法加贝塔，因为你只要把贝塔当成负贝塔，那就变下来。那变下来之后呢，请问一下，自己来做一个换算，cos 负贝塔要不要变号？不用，它还是 cos 贝塔，所以 cos 阿法 cos 贝塔。前面的换算技巧要继续留着。可是呢，注意一下，sin 负贝塔其实那个负号会不会影响？会，它会变成负 sin 贝塔。那负丢到前面去就变成减，sin 阿法 sin 贝塔。好，我们背了。第二个合角公式就出来，cos的差角，cos的合角嘛，两个就推出来了。所以我说这个只是一个运算的推导，你把代号换掉就结束了。OK 可以吗？好 ，OK。好，那下一个呢？老师，你现在都在 sin， 都在 cos， 那怎么变成 sin？ 好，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想一件事情哦 ，cos 怎么会变成 sin？cos 为什么会变成 sin？ 除非 cos 里面有什么就会变成 sin， 不是有90，就是有270。那你不是加西塔就是减西塔，你不是加西塔就是减西塔，而你今天希望它们变成了什么 sin？ 西塔。那前面的你会希望cos变过来就不要有在正负号，对不对？所以请问一下，你要选90加还是90减，还是270加还是270减？我们个人的选择是什么？90减。为什么？你改成90减的话，那就是第一象限嘛，cos来讲是正的啊，就可以过来。那有同学说，老师我不会用270减，可以啊，270减，270加可不可以？也可以啊，只是你用的角度大了一点，等一下比较不好想而已。好吗 ？OK， 所以我们这个时候呢，你要把 cos 变成 sin 西塔 ，cos 产生用 sin 来表示的过程，你就是要出现不是90就是270。那选择不要变号的话，那就要用90减跟270加。270加是因为它是第四象限。OK， 好，那回来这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想，你为什么能变成 sin？ 我一定要有90度。所以在阿法跟贝塔里面，我一定要有一个人，他的名字要改掉。所以这个时候我改了一个。那个叫做阿法，我希望你改名字，改成什么？改成90度减阿法。好，注意一下，这是要用黄色的阿法角改成绿色的90度减阿法角。OK， 好，那这个只是改变代号而已嘛，对不对？好，那这个时候你改之后呢，我们把题目再抄一遍，cos 90减贝塔。而你的阿法的地方都改成什么？90减阿法。那右手边这边继续抄，你说的cos阿法，那就cos阿法改成90度减阿法。cos贝塔加 sin 好阿法改成90度减阿法，sin贝塔。好，我都改好了。那这样改的过程呢，无非就是希望把cos的名字改成 sin。那有没有改成功来看一下？90度有看到的。可是你看到减阿法减贝塔，你就很烦，所以你这里会默默的给它括号起来，可是括号笔数要改成加的，变成90度减括号阿法加贝塔，看懂吗？好，请问一下，那左边cos90度减什么？有没有变成 sin 什么？对，换算结束。我这里已经推出合角的正确函数，正确函数的合角公式的左边已经写好了，而右边我现在只要开始改写。好，请问我看到cos90减阿法，那就是谁？sin阿法。cos贝塔照抄，将sin90减阿法呢变成cos阿法，sin贝塔。好，结束。好。这里白色的地方就是我们在你们所谓的公式的地方。
而其他的地方呢，就是我们只是把角度转换而已，所以就全部转了。好，那你会说，可是我就背下来会比较快啊，你这样转我要想半天。哦，没关系，可是我现在要教你用转角这件事情，是为了让你什么，顺便把1至2的那个技巧再把它熟练一点。你顺便间接把1至2的转角的公式再把它熟练一点，因为你后来会发现一件事情，那个转角很好用，很爱用，很常用，一直用到你第5册要教复数的极值、极式表现方式的时候，还会再用到。哦，因为你们有学过一个东西叫做复数嘛，对不对？那个复杂的复 ，a 加 bi 嘛。那以后呢，我们 a 加 bi 我们要把它写成极式，极式。哦，极式就是要把它写成一个用3角函数表现的复数。那个时候呢，我们就是需要有转角的那个换来换去的技巧，这样比较好写。OK， 好，所以请问一下，不好意思，没有，是阿尔法减贝塔的 sin， 所以那个推导呢，就交给你自己，因为你只要把 sin 阿尔法加贝塔的贝塔改成什么负贝塔，然后就结束了。所以一改之后呢，我们的所有东西都结束，就出来了。对，我们得到 sin 阿尔法加贝塔，对 sin 阿尔法，sin cos 阿尔法贝塔，加 cos 阿尔法 sin 贝塔。sin 阿尔法减贝塔按没推，但是我们现在看一下一下，因为把贝塔改成负贝塔，cos 负贝塔不会变号，再来改成负贝塔，对 sin 来讲会变号，所以变成减 cos 阿尔法 sin 贝塔，再来 cos 阿尔法加贝塔，得到 cos 阿尔法 cos 贝塔减 sin 阿尔法 sin 贝塔。cos 阿尔法减贝塔等于 cos 阿尔法 cos 贝塔加 sin 阿尔法 sin 贝塔。好，和差角公式正弦余弦全部讲完，这样有问题？好，只剩下一个函数都没有讲，那个是谁？tangent，因为我们只教3个函数，一个叫 sin， 一个叫 cos， 一个叫 tangent。为什么 tangent 不讲？好，第一件事情，我们在架坐标的时候有没有用到 tangent？ 没有，所以我们今天在做任何的东西的推导的时候呢 ，tangent 基本上都是最后用合成的方式合成起来。而 tangent 的合成用谁来合成？用 cos 分之 sin 来合成，对不对？cos 分之 sin 来合成。所以当你今天想要推出 tangent 阿尔法加贝塔，你想要找到 tangent 阿尔法减贝塔，很简单。cos 阿尔法加贝塔分之 sin 阿尔法加贝塔，这样就可以。啊，tangent 阿尔法减贝塔 ，cos 阿尔法减贝塔分之 sin 阿尔法减贝塔就可以。好，那可以归可以啊，可是老师这样，你 tangent 的呈现方式好像是借用 cos 跟 sin 来呈现，这样好像没有那个归属感，就是什么？老师，你看啊，那 sin 就用 sin 和 cos 来表示，那 cos 就用 sin 和 cos 来表示 ，tangent 也用 sin 跟 cos 表示，这样 tangent 都好像没有出现的场合嘛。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希望把你的表现方式用 tangent 来表示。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去练习一下哈。所以我们看一下那个78页的类题1啊，就是说，请问一下，那tangent阿尔法加贝塔，你现在有商数关系？你可以用 cos 阿尔法加贝塔分之 sin 阿尔法加贝塔来表示，可是可不可以换个方法，都用 tangent 来表示？好，那这个方法呢，我们就用什么？先把它打开，怎么打开？因为 sin 阿尔法加贝塔等于 sin 阿尔法 cos 贝塔加 cos 阿尔法 sin 贝塔。那 cos 阿尔法加贝塔等于 cos 阿尔法 cos 贝塔减 sin 阿尔法 sin 贝塔。好，那我们要先讲一下我们的目标。我们的目标是希望等一下 tangent 阿尔法加贝塔的呈现方式都用 tangent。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想，怎么样让 sin cos 可以变成 tangent？ 那就是分母要下面放什么 cos， 因为 tangent 它就是 cos 分之 sin。那到底要放 cos 阿尔法还是 cos 贝塔呢？我们决定什么？两个都放。
所以上下同除一个数字叫做 cos 阿尔法 cos 贝塔。好，这是它的过程而已。最后呢，得到这个东西除以它不就是1减这个分之这个，那你就会看到 cos 阿尔法分之 sin 阿尔法就是 tan 阿尔法，cos 贝塔分之 sin 贝塔就是什么 tan 贝塔。好，我已经很顺利的把它的合角公式的分母写好了。那分子的部分呢，在这里。好，那这一段除以它呢，cos 贝塔被约掉了，留下 cos 阿尔法分之 sin 阿尔法，也就是 tan 阿尔法。这里写加。这个呢，cos 阿尔法、cos 阿尔法是约掉，所以 cos 贝塔分之 sin 贝塔就是 tan 贝塔。所以很顺利的得到阿尔法加贝塔的 tan 表现方式，叫做1减 tan 分之加倍。而分子呢，那个什么，下面这个呢，很明显就是把贝塔改成负贝塔就好。所以这里改成负贝塔，负号会被提出来，因为 tan 负的话第四象限，那是负的嘛，所以就出来，所以变成1加 tan 阿尔法 tan 贝塔分之 tan 阿尔法，负号就出去，加了变减。OK， 好，所以呢，和差角公式6个全部到齐，全部结束。唯一的这里只有一个叫做 cos 阿尔法的贝塔，其他的都是顺便练习一下1至2的角度换算，还有1至1的商数关系，全部就推出来。好，那我希望大家都推一遍，那之后呢，你在背的时候会越背越熟。哦，而且忘记了就用推的，哦，多推几遍对你是有帮助的。OK， 好，那我这边讲一下。那这几个公式呢，你都把它记熟之后呢，我们会要利用这3个公式，再进行下一个你们所谓的公式的产生。那个产生叫做2倍角公式。那2倍角公式呢，其实呢，就是把这三个东西呢的阿尔法跟贝塔视为相等，以西塔的方式来表示，那就可以产生下一个公式，叫做 sin 2西塔等于sin西塔 cos 西塔加 cos 西塔 sin 西塔，也就是2 sin 西塔 cos 西塔。我这样念碎念的，你看不懂，可是你自己推你就知道刚才讲什么。所以我们后面的什么2倍角也是这样推，3倍角也是这样子写。最后呢，我们连半角也是用这里的去推，中间再加上什么平方关系进去，它就可以得到所有的公式。哦，所以这里的公式的唯一证明在这里，所有的演变就在这里。那等一下下次要讲的东西是从这3个东西的结论再继续往下出发，就到这边，这样可以啊。好，所以我们和差角的公式算是证完了吼，那我们剩下只是推导的过程，还有一些练习而已。好，有空的话先把这6个先把它记熟，先推看，好，就这样。